名门天后不少门千金，大家好，我是天后。大家可以看到我穿的这一身十分的体面呢、大方而不又是优雅，很有仙人的风范。但是仔细一看，原来是体验卡，而且就剩十分钟了，十分钟后就又会变成穷鬼套装。趁他体验卡还在，我们就来做一期视频，回答一下大家问的比较多的那些问题。游戏刚玩没几天，或者灵界刚开，这两个阶段呢是大家问题最多的时候。比如说这个装备啊，存在一种普遍的说法，前期不用太过在意装备，也就是化神之前的时候，这也导致了相当一部分人在前期的时候根本就没有去升级装备。那其实这个说法、并不是叫你不用升级装备啊，我们先来了解一下他这个不用太过注重装备是怎么样的一个意思。比如说我在元婴期的时候，花一万天命买一件有鬼斧的武器，那这种如果你是真的土豪到你完全不在乎天命，那就没啥大事，如果你在意呢，那你就真的是冤大头了。元婴期的氪佬呢，一般也就待个三四天左右，境界更新了就需要换新的装备。而到了化神期之后呢，我们需要停留的时间就会比较久，比如化神期这个大境界我们起码需要停留一个月。再比如我在天际阁疯狂购买没有打折的灵尘以及铸器石，导致前期的机缘浪费很多，那这种呢就是不建议大家去做的，也是前期不建议大家太过注重装备系统的一个原因。但是升级呢是一定要升的，继承装备并不会损耗材料。飞升灵界需要一个怎么样的条件，这是一个比较基础的问题，但问的人也同样不少。大家迷惑的点呢主要有两个，一个是飞升是不是需要把剑阵给它注满，第二个则是飞升是否需要化神圆满。那其实这两个啊都不用，只需要拿到飞升令，然后等飞升通道开启就可以了。玄天至宝榜要怎么样拿到它的最终奖励，这个要看你的运气，还要看你的物资基础。简单来讲就是说你要氪金，也就是说零氪是绝对拿不到它的最终奖励的。氪金要氪多少的话，不稳定性太高也不清楚具体值，但是起码得大几千颗吧。登上排行榜有什么用啊？一点用都没有啊，单纯是好看，并且能够证明你在服务器中排行较前。宗门是否需要去排行较前的答案是需要的，除非你是对老宗门有一定的感情，不然建议就是去越前面的宗门越好，最好是去第一宗。前期或许进不了第一宗，但是到后面的话人数少了你肯定是可以进去的，不管你是高战还是低战，只要你活跃就一定进得去。进第一宗的好处有很多啊，比如可以打天下归一，可以拿到天下归一的奖励，像宗门的活动也可以拿到更多的一个奖励，这些都是要基于你宗门的一个实力才能获得。药田需不需要开是需要的，在人界的时候可能感受不出来药田的一个作用，但是灵界呢你就会发现药田的作用很大。那么防范于未然，我们在前期能够开的时候就尽量多开，在不影响日常机缘支出的情况下，药田是越早开越划算的。炼器师等级重不重要？那我的答案是这玩意是有用的，但是你不能因为说为了升这个东西而导致你其他的方面啊进程落下了。比如说你灵石不够，那么你宁可选择白绿材料不要去炼器，也要把每天的坊室刷满，化身等级也一定要尽量的跟上。每个大境界的灵动丹、分形丹是否需要吃满？需要是需要，但是这种东西呢，大家也有完成不了的情况，所以是尽量，但是不能强求。如果我们到了下一个大境界之后呢，并不能把它吃满，那我们就先不管它刷你当前大境界的材料，而不要因为它耽误了你当前大境界材料获取的一个方式、一个进程。大家有什么问题呢？可以在评论区留言，我们之后呢可能会进行一个答复。只是评论私信个人回答的话，可能有一些小伙伴没有看到，所以以后还是不清楚，会接着问。好的，那我们本期视频就到此结束了，我是天后，我们下期再见，拜拜。